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今天整个自创的特饮，解锁杨梅新喝法，八颗杨梅加一包蒜梅糕，能做个两人份。加水搭面，噎一噎，靓女贴贴，被偷喝的只剩这么点了，扣扣搜搜也能做一杯，抽冰，加苏打水，换成乌龙茶也好喝哦。来个奶油雪饼，我才不会告诉你，是因为家里没奶油做奶盖了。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六一送您一颗大红心，祝您和 QQ 糖一样甜，顺便儿做杯又好看又好喝的，加热水融化。其实之前也有做过，但是翻车了，哈哈哈，呜呜呜。来点可食用云母粉，就变成了闪亮亮魔法水。等待已久的花瓶登场，好紧张好紧张，这次要是再不凝固我就放弃了。成了，妈耶，拍不出的细闪，反正超美。倒上椰奶， no no no， 手一抖，心跳都慢半拍，这样一杯不灵不灵的逃之夭夭就完成了。戳错切戳戳，儿童节给你安排五个霸总。喝完臭臭都得 building building 的，快给你身边的小仙女安排起来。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今天是关于一不小心做了黑暗料理却很好喝的事故啊，不，故事。很久没出场的草莓酱和我最爱的碎冰冰，虽然有几个逃兵，平平无奇的牛奶，但是到这儿就不太对了。突发奇想，再加了些薄荷糖浆，使王红配绿，再加上咖啡，嚯，承受了它这个个头不该承受的色彩，没想到颜色还变得好看，像不像一颗小星球，意外的好喝，我可真是个小天才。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用我私藏的皮桃果冻做个好喝的，用回小杯杯，可不许说我抠啊。蜜桃味的先来两包，怎么感觉像在挤皮桃的那啥，啊，喝用力啊。今儿的冰冰听话的很，本大怂很心累。葡萄味儿的也来上来上，逐渐走向叙利亚混大风。冰冰满上，虽说强扭的瓜不甜，但爸总有强迫症，拿出来的冰冰必须都给装里头。苏打水不好喝，但加了养乐多就好喝了。咖啡的万物皆可养乐多系列，有多一言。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有没有和我一样特别喜欢紫薯的？今天就简简单单做个有手就会的紫薯鲜奶。紫薯粉加热水搅拌成糊糊，给杯子刮个沙，不会刮沙的可以把手寄来。出冰，加入82年的鲜奶，没有就用2022年的，没洗的小碗物尽其用，来打个奶泡。妹妹说紫色很有韵味，撒点紫薯粉装饰一下就完成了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原来一个人真的可以在同一个地方反复跌倒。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抽美一下我的新美甲，今儿又是泡菜坛专场，先这样，再这样，然后这样，这样，这玩意儿是不是仇视我的美甲？这咋又趴下了？硬着头皮继续，接着这样，然后这样，这样，这样，最后这样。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。呜呜，真好吃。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今儿来复刻一下一点点的可可芭蕾，可可粉和可可酱咱随意。加开水打发下，一只手已经把持不住，这机器恨不得起飞。牛奶糕里头，吃了很久还没吃完的冰淇淋，终于有了用武之地，压压底。虽然已经没有珍珠了，但咱还有黑糖脆波波，直接安排两包。热量爆炸的一天，但是我好快乐。噗嗤，差点变成巧克力瀑布。咯楞咯楞，今日份的快乐
请接收。瑞幸新出的抓马西瓜拿铁，一不小心完美复刻。没有西瓜糖浆，我就自己做。来自天山的母西瓜，直取中心囊，香草糖浆，给它压出汁。就这样，一份西瓜糖浆就完成了。Building building， 西瓜糖浆倒出来。救命，这玩意儿是个漏嘴。局了得有一分钟，手酸。出冰。咖啡就用瑞幸的拿铁二号。开水泡个澡。牛奶倒至九分满。有条件的加鲜奶，咱就是说口感真的不一样。手抖没救了。这分层你。哎呀妈。味道不能说毫不相干，简直就是一模一样。就冲那西瓜糖浆，我能给自己打满分。520赶紧让对象安排起来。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我说长条兵 YYDS， 你们没意见吧？我洗手了，这个脱模也太爽了。微醺系列越喝越爽，小小一瓶对仙女来说刚刚好，口味超多，今儿就喝个咖啡味的吧。靓女姐姐贴贴，这个薄荷糖浆我等了俩月，白眼儿都要翻到脑门上。苏打水满上。偷偷告诉你们，这个喝完不会头痛，也没有酒臭啊。 No no no， 我的桌垫肯定很害怕。嚯哈，夏天这样喝也太清爽了。搞起，众老爷们晚上好，咱就是说这样不脏手吃水果也太爽了，一下就能把头拧下来，屁股切掉，中间来一刀，真人太虚手还抖，直接按着他的轮廓切，转一面继续。你们能分辨出凤梨和菠萝吗？越野兔贴贴，用切好的凤梨做个解暑特饮，压出汁。出冰，雪碧倒至八分满，雪碧的甜度够，所以用的低糖版养乐多。把雪碧换成苏打水的话，就可以加红色款养乐多，又好喝又解暑，还超简单。那么你学废了吗？观众老爷们晚上好，顶着疫情在家也要吃好喝好原则，今儿来做个微醺系列。先冻些柠檬冰球子，机智的我提前把桌垫拿走了。等了一下午，终于冻好了。柠檬冰冰，光凉的就神清气爽。黑皮亮美贴贴 ，kiss kiss， 出冰。先来点山楂气泡水打底。微醺猪脚登场，六度轻松小酌无压力。喝前摇一摇，纯净的鲜米本味，好爱这种浅浅的渐变，以后朋友来做客就可以安排上了。